难以想象，主持人为了介绍他，竟直接把嗓子喊到沙哑劈叉。接下来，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隆重有请地表最强六边形战士，首位及奥运会、世锦赛、世界杯、亚运会、亚锦赛、亚洲杯、巡回赛、总决赛、全运会单打冠军于一身的超级全满贯，三次奥运会冠军，七次巡回赛总决赛冠军，九次世界杯冠军，十二次世锦赛冠军，五十一次公开赛冠军，哇，24次世界冠军，56连胜，500申花，去2008到2018数据，职业生涯国家级及以上比赛，一共荣获137次冠军，来自辽宁鞍山中国男子乒乓球队的队长马。马龙世界乒坛史上唯一一位双圈大满贯超级全满贯得主，与张继科同年出生，同年入师门拜，同一人为主帅，一个温润如玉，一个狂傲不羁。张继科没学会马龙的踏实沉稳，马龙似乎也难学会张继科的桀骜不驯。他鲜少与人争吵，连拍合照都习惯性靠后。有教练曾评价马龙，像他这个年龄不该这么沉稳，但马龙就是硬不起来。而少年锋芒的丧失也让他的职业潜力显得格外平庸。伯乐观华安曾说，第一次见马龙觉得他很平，主帅秦志俭更是直言，当时的马龙根本没法和张继科比，就连张继科本人都曾亲自放话，希望马龙快点成长，能和自己形成对抗。但这就是马龙走得缓慢而且克制。遥想当年双子星纷纷成名后，张继科曾一年狂接十几个代言，马龙自然也不缺金主敲门，但没想到他却为了训练直接和钱过不去，亲自跑去和教练说不想签约，不想训练的时间被占用。只可惜这般克己，马龙的来路也格外艰难。2006年，18岁的马龙作为老幺跟随中国队出征，一举斩获生涯首个团体世界冠军。战斗结果后，马龙少年意气挥斥方遒，信誓旦旦地跟教练说自己未来的目标是大满贯。然而少年海口一放出，马龙的征程就按下了暂停键。从2006年到2012年，整整六年间，相比同龄的张继科异军突起，神勇爆发，年仅24岁便斩获乒坛大满贯。马龙最好的成绩却仅有2012年世界杯一块单打金牌，而促使他深陷困境的离不开老将王皓给他施下的魔咒。从2009到2011再到2013，连续三届世乒赛，马龙均于半决赛输给王皓，直接成生涯梦魇。而王皓也因此获得了一个响亮的外号屠龙刀。等到2014年世界杯决赛上，国乒双子星针锋相对，但最终马龙还是不敌张继科。停下比赛的一瞬间，张继科一脚踢碎了场边的广告牌，也踢碎了马龙想要崛起的美梦。
2009年，闫妮参加颁奖礼，被主办方一顿夸奖，什么人亮戏好，腰软声甜，溢美之词不绝于口。可谁知，当她一本正经上台说感言时，却一开口就出人意料。这真的没有想到是我，因为你们刚说的那些美德，有几个都应该不在我身上。而在闫妮整个演艺生涯中，她都充满了这种神经质般的另类时尚，但凡说话，那必然就是像喝了假酒。2015年做客金星秀，面对毒舌金星，无数明星提防都来不及，闫妮却真是不把我们当外人，被金星吐槽和胡歌搭戏时的她看对方的眼神直冒光。可闫妮非但没有为自己辩解，反而声称那就是自己的本性。你跟胡歌演戏的时候那个眼神啊，就跟这两天那个叶璇的眼神是一样的，都花成那个德行了。是但是不是他，你说我花吗？是那个角色，哦，就你那个角色。也是我的本性。随后聊到当年为什么没考上电影学院，闫妮更是开门见山，因为不行。这早不是他第一次啥都敢往外吐，当年对着镜头回忆自己的酒吧经历，他大胆发言。后来我跟我朋友说，怎么回事，怎么没有人来吊我。记者问他怎么瘦下来的，闫妮张口不是打过针就是吃过药，让娱记都忍不住诧异，真的要这么耿直吗？而闫妮不仅自己耿直，对别人耿直起来更是风傻中带着冒犯，可气的同时更加可笑。跟海清同台颁奖，对方客套说她是比我漂亮一点的闫妮姐，闫妮顺势接话，站在我身边的是比我难看一点点的美妇海清。殡仪典礼上，张家辉同台，当对方还忌惮是兄弟来砍我一刀，不敢轻易自我介绍时，闫妮欠打的善意帮忙，喜剧效果瞬间拉满。大家好，我是渣渣辉。和胡歌一起领奖，提到二人的吻戏，闫妮又受不住了，开口就是让何炅拍手吃瓜，让胡歌羞涩低头的自残式爆料。对，因为有一次胡歌说好像我吻了他，他就进入了另一个什么空间，我说请问你的房号是几零几。甚至亲自给孙俪打电话，坦白自己梦见了邓超。还沈总结把梦中缘定义成了思想在勾搭，反正思想肯定勾搭了一下。难怪金星对闫妮是这样一番评价，就是给他扔进精神病院都毫不违和。我就给他扔到精神病院吧，一点都不违和。不过别看闫妮疯，他身上还有比疯更加严重的病情，